今天找了一个好地方，看这个大叶塘很哇塞啊，这环境多好。这边上就是蒲草，还有那边也是蒲草，还有那边好像是芦苇。走，再到那边去看看。哇塞，这边的环境更好。那前面就是一片是什么草？蒲草。这是空荡，这草前面的空荡这好大，这都是好地方。好，准备打网。今天翻了一种窝料，今天用的是大围中幼米，用这个窝料打窝子。打个小半哈子。这是第一个窝子，靠着桥前面打。这打第二个，就打到这个草前面。看这个前面草坑大，这个草坑上正好一个亮水，就打到这个亮水地方。今天我都打好了，现在是7点半钟，我要歇半个小时，再开始钓，试一下这个。这里一个人开始钓起来。现在是8点10分，现在我都打一些有40分钟了，现在稍微下去试下钩。今天的条是7星标线，好，还是差2个。今天这杆子是固定往这深间，这杆子12米，前几天才收到的快递，今天是第一次开杆。来了，这个还好，第一条还可以的，这一条来2个快递，这条一个2两有了吧，差不多。来了，哇，这条稍微大一点，也比那一条大一点。这一条有个2两了，苦苦的都是。来了，好像升漂了，来了，这好。这条可以吧？这条一个小3两，差不多吧？红黄的颜色。来了！哦呀妈呀，小的，这个不大啊。这个多了窝子上来一条。边那边了，这就下了。这是菠萝窝子上的，这一个小的。下雨天没碰到的镜头，下雨天不好拍镜头，上来个大鸡子，这个还是可以吧？这是最大的一条，过个桥这个。不钓了，今天就钓到这里，是杆子。今天日子还可以，还蛮好。你看看如何吧。今天接到这几个人，这个大塘有大半级的。今天一共打了5个窝子，3个窝子上日，有2个窝子没上，水下挂体。今天是下阵子，天气也是蛮好的，如果开口也蛮好。这个大塘呢有大1半级的，今天只钓到1条，明天再来钓。